这是我见过新到不能再新的兵，刚上战场，好多武器别说没用过，甚至见都没见过。但他首次参加的战斗却是有名的地狱副本上甘岭，而且还是在美军猛到离谱的炮火下去抢山头。让人更加不可思议的是，当他紧张地跟着战友刚冲上半山腰，敌人的炮弹就呼啸而来，吓得他慌了神，所幸排长一脚将他踢倒，才捡回了一条命。当他从厚厚的泥土中爬出来时，眼前的一幕几乎将他吓哭了。原本毛骨悚然的山头竟然空无一人，战友们都不见了。他连忙顺着漆黑的山沟去找部队，谁不知一摸摸到了敌人的阵地下方。那么等待这伙南军的将会是个怎样的命运呢？他又是如何一人打穿两个山头，打退敌人数次反扑，打出单兵歼敌近百的巅峰战绩的呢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去看看一名刚上战场的新兵是如何化茧成蝶，打出这场不可思议的奇迹之战吧。如果您也认为志愿军是人类轻步兵的天花板，请在评论区留下您的崇敬之情。前面我们讲到，反击 537.6 高地一连的尖刀班由于出奇制胜，他们在一个营防守的六号阵地上杀出一条血路后，一路过关斩将，打穿五号阵地，冲到了四号阵地的脚下。不幸的是，此时全班的手榴弹全部打光，失去了唯一的攻坚火力，进攻突然受阻。就在这时，机枪手农廷秋前辈大喝一声，去敌人那里抢武器打敌人。说完便端起捷克 ZB26 率先冲进敌群，他们硬是靠着抢来的弹药炸毁了高地上的几个地堡后，拿下了四号高地。完成突防任务后，全班所剩不多的战士转攻为守，但面对南军这种无休止的进攻，他们打退敌人数次冲锋后，弹药已所剩不多。当一伙南军从四面涌向多处负伤的农廷秋前辈时，他果断地拉燃了手榴弹。而进攻主峰三号高地的是一连的六班，当他们好不容易穿过敌人的炮火封锁区，来到正面的山坡时，就被一阵突然而来的乱炮打乱了阵脚。战士们敏捷地避开炮火后，纷纷冲向了三号高地。然而第一次上战场的王世佑前辈却被炮弹掀翻后，又被扬尘埋进了泥土。当他爬出土堆时，战友们都不见了，他赶紧去找部队，谁不知黑暗之中他跑错了方向，竟然跑向了七号阵地。朦胧之中似乎听到有人在说话，但又听不清说什么，更分不清是敌是友。他悄悄地又向前爬了几米，定睛一看，吓得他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原来自己来到了敌窝。对面的南军有的蹲有的站，都在有说有笑的吹牛皮。他犹豫了一会儿后，没之前那么害怕了，心中却突然冒出一个大胆的想法，偷袭这伙南军。当他偷偷地运动到正面后，快速扔出两枚手榴弹，接着又大喝一声，兄弟们冲呀，然后抄起手中的家伙，对着敌人就是一阵疯狂的火力输出。而山头上的南军做梦也没想到，处在后方的他们会毫无预知地突然受到攻击。王世佑前辈扔出的两枚手榴弹刚好掉入了他们的中间，两声巨响后，还在聊天的一群人瞬间就被炸得七晕八素，紧接着又响起了激烈的枪声，吓得能动的全部做鸟兽散，逃得无影无踪。原来打仗这么容易，一下就来劲了。他抄起敌人的一挺机枪，追着逃跑的敌人打，独自一人竟然从七号阵地一路杀到了八号阵地，全歼敌人一个排后，又用捡来的武器死守八号阵地。而后方的南军见山顶的补给与增援通道被他切断后，更是发了疯般的向这里发起猛攻。而他这边唯一的好消息就是遍地都是敌人遗弃的武器，管够。但坏消息却是大多数武器他都不会用，请看下集二度反杀四，什么叫活学活用。